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7月18号星期二阿后不及 Candice 陈静瑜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阿德纳里德布昂蒙阿贝利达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见菲律宾前总统 Duterte Former President Rodrigo Duterte met with Chinese President Xi Jinping in Beijing 美尼拉水务公司宣布停止限水措施The Manila Water Services Incorporated will suspend the planned supply interruptions in its concession area. 移民局年内全面推出电子服务平台，所有类型签证均可线上申请。The Bureau of Immigration has launched eServices, an online platform that seeks to make transactions faster and easier for foreign nationals. 韩国暴雨已致40人死亡，9人失踪。South Korea floods leave multiple people dead after torrential rain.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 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轻松足浴华人区店位于王滨街大连酒店盛大开业。轻松足浴由厦门美丽华大酒店足浴师傅长期驻店指导，技师全经严格培训，注重卫生，使用传统的足浴结合古老的中医理论，开穴舒筋活络，调理气血。华人区店装修豪华，1290平方米，备有数十间舒适的足浴包厢，分为单人房、双人房至十人以上团体包厢房，免费提供 WiFi 和养生姜茶，是营业期间八折酬宾，欢迎各位贵宾前来体验轻松足浴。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Pag-aaring daw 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Chen Jin. Show siya ang daling kwansin jinihin na kunin ng simon. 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Former President Rodrigo Duterte met with Chinese President Xi Jinping in Beijing. 据央视新闻报道, 7月 17号下午, 中国国家领导人在北京钓鱼台国宾馆会见菲律宾前总统杜特尔特。习近平指出，杜特尔特担任菲律宾总统期间，本着对人民负责、对历史负责的态度。 依然做出改善对华关系的战略选择，中非关系得以重回正轨并蓬勃发展，为两国友好交往做出了重要贡献。中非同为亚洲发展中国家，两国发展根植于睦邻友好的周边环境，根植于合作共赢的亚洲大家庭。中国奉行亲诚惠融的周边外交理念，一向坚持与邻为善、以邻为伴。 中方始终重视中非关系，愿同菲方一道推动中非关系行稳致远，希望你继续为两国友好合作发挥重要作用。杜特尔特表示，感谢中方对菲律宾经济社会发展给予宝贵支持，特别是慷慨帮助菲抗击新冠疫情，发展菲中友好关系符合两国人民利益，也是大多数菲律宾人民的愿望。他愿继续为推动菲中友好发挥作用。 The Manila Water Services Incorporated will suspend the planned supply interruptions in its concession area. 据菲东网报道，明尼拉水务公司本周宣布将暂停在其特许经营区内的限水计划。 该计划本将影响50多万个用户每天11个小时的时间。明尼拉水务公司表示，受热带风暴多东以及西南季风的影响，一波水库流域出现了不同程度的降雨，缓解了安加特水库此前水位持续下降的趋势。这对首都区居民来说是一个好消息，特别是加洛干市、马拉汶市、马尼拉市、苗人瑞拉市、纳抹塔斯市和奎松市等地居民。 7月12号，由于厄尔尼诺天气现象造成的干旱，布拉干省的安加特水库水位下降，明尼拉水务公司宣布开始削减供水，约有59.1万用户受到供水中断的影响。大明水利署称，安加特地区的杜马加特勒蒙塔多社区约16名原住民成员表演的求雨舞似乎奏效了。行政官克莱法斯表示。 求雨舞对土著社区具有深远的精神意义，向自然神灵和他们的最高神灵祈祷是仪式的核心内容。由于今年厄尔尼诺现象卷土重来，国家水资源委员会最近将分配给大明水利署的原水从52立方米每秒减少到48立方米每秒。但无论是否考虑到求雨舞的因素， 吕宋岛多地上周末由于热带风暴和西南季风经历了不同程度的强降雨，安加特水库的水位从上周五的178.02米略微上升至上周六的178.48米。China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移民局年内全面推出电子服务平台，所有类型签证均可线上申请。 The Bureau of Immigration has launched eServices, an online platform that seeks to make transactions faster and easier for foreign nationals. 据菲农网报道，菲律宾移民局发言人桑多瓦尔表示，该机构已经推出其电子服务平台，旨在为外国公民提供更快、更便捷的服务。发言人表示。 往后，外国公民不再需要前往移民局总部或办公室排长队或手写申请表格，他们只需要前往电子服务平台，就能完成移民局的基本交易，并通过线上支付方式完成付款。他补充道，移民局最初提供的服务将包括旅游签证的延期、出境许可 （ECC）、 申请双重国籍、申请豁免排除理由以及线上免签证申请。此外，
移民局计划在九月份将电子服务平台扩展至所有签证申请。桑多瓦尔表示，未来在菲律宾学习、工作、生活或居住的人都可以轻松在家通过电子服务平台申请不同种类的签证。移民局长希望在今年年底之前实施这一计划，目前系统已经准备好，但可能还需要就每一笔交易进行微调，但距离全面推出已经指日可待。与此同时，非移民局还将为旅客推出绿色通道，这是为经常进出本国或持有外国人登记身份证者、本国居民和持有长期签证者提供的特殊通道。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pa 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联合国秘书长对俄罗斯决定终止黑海港口农产品外运协议深感遗憾。 United Nations Secretary General Antonio Guterres said that Russia's withdrawal from the Black Sea Grain Deal means a related pact between the UN and Moscow to help facilitate Russia's grain and fertilizer exports was also terminated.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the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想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轻松足浴华人区店位于王滨街大连酒店盛大开业。轻松足浴由厦门美丽华大酒店足浴师傅长期驻店指导，技师全清严格培训，注重卫生，使用传统的足浴结合古老的中医理论，开穴舒筋活络，调理气血。华人区店装修豪华，1290平方米，备有数十间舒适的足浴包厢，分为单人房、双人房至十人以上团体包厢房，免费提供 WiFi 和养生姜茶，试营业期间八折酬宾，欢迎各位贵宾前来体验轻松足浴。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陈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At Panama Maximum Global News， 联合国秘书长对俄罗斯决定终止黑海港口农产品外运协议深感遗憾。
United Nations Secretary General Antonio Guterres said that Russia's withdrawal from the Black Sea Grain Deal means a related pact between the UN and Moscow to help facilitate Russia's grain and fertilizer exports was also terminated. 据中新社报道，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7月17号在纽约联合国总部表示，对俄罗斯决定终止黑海港口农产品外运协议深感遗憾。联合国将继续致力于寻找解决方案。古特雷斯指出，俄罗斯做出这一决定意味着该国取消了对黑海西北部航行安全的保证。此前，黑海港口农产品外运协议确保了超过3200万吨从乌克兰港口运出的农产品的安全通行。世界粮食计划署运送了大量农产品来支持人道主义行动。古特雷斯表示，在俄罗斯决定终止黑海港口农产品外运协议的同时，该国也终止了与联合国签署的有关俄粮食和化肥出口谅解备忘录中促进乌克兰控制的黑海港口不受阻碍的出口粮食、桂花籽油和化肥的内容承诺。报道称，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称，黑海粮食协议实际上已终止。一旦粮食协议涉及俄罗斯的部分得到落实，俄罗斯将立即重返该协议。古特雷斯说，是否参与这些协议是一种选择。他清楚俄罗斯粮食和化肥出口仍面临障碍，并曾致信俄罗斯总统普京，提出有关这些协议的新建议。他对向普京提出的建议未得到重视而深感失望。联合国将继续致力于寻找解决方案。2022年7月22号，俄罗斯、乌克兰、土耳其和联合国共同签署了黑海港口农产品外运协议，此前曾经过多次续签。在今年三月商谈续签事宜时，俄方强调其粮食和化肥出口依然受阻，只同意延长协议60天，该协议于7月17号到期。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克里米亚大桥紧急情况已致2死1伤。Two people have died and their young daughter was sent to intensive care following an emergency situation in Crimea's Kerch Bridge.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7月17号，俄罗斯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卫生部门称，有两人在克里米亚大桥紧急情况中死亡，另有一名未成年人受伤。据报道，俄比尔哥罗德州州长格拉德科夫稍早时候也在社交媒体上称，一名来自该州的女孩在事件中受伤，她的父母死亡。另据乌克兰通讯社报道，乌克兰国防情报总局发言人安德烈·尤索夫表示，该部门不对这一事件发表评论，并称他们只能引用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局长布达诺夫的话。克里米亚大桥是一个多余的建筑。他还指出，由于大桥部分受损，俄罗斯将面临后勤问题。RBC 乌克兰通讯社援引乌克兰国家安全局消息人士称，乌武装部队海军和乌安全部门参与了夜间对克里米亚大桥发动的袭击。该媒体17号早些时候报道称，克里米亚大桥16号晚至17号凌晨传出爆炸声。克里米亚地区领导人阿克肖诺夫17号称，克里米亚大桥发生紧急情况，桥上交通中断，他呼吁人们不要前往克里米亚大桥，保持冷静，只相信可靠信源，并提醒克里米亚半岛的游客和居民选择其他路线出行。克里米亚地方当局表示，当地拥有所有必需物资，包括燃料、食品和工业品等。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韩国暴雨已致40人死亡，9人失踪。South Korea floods leave multiple people dead after torrential rain. 据中新社报道，韩国本轮暴雨已造成40人死亡、9人失踪、34人受伤。其中，韩国中清北道钦州市的武松地下车道15号因暴雨被淹。截止目前，已造成13人死亡、9人受伤、10多辆汽车被淹。受暴雨影响，韩国各地有10,570人临时转移，628处公共设施和317处私有设施受损，其中中清南道和庆尚北道两地灾情尤为严重，还有49处道路受损或被毁，8地发生山体滑坡或泥石流，树木倾倒事故发生25起。
此轮强降雨共造成28607户家庭停电，其中大部分目前已恢复供电，部分受影响的铁路线停运，共16班航班因天气原因停飞。韩国气象厅表示，中清地区、全罗地区、庆尚地区、济州岛山地的降雨量将达到100至250毫米，特别是中清地区、全北、庆北北部、内陆地区的最大降雨量将达到300毫米以上。刚结束东欧之行回国的韩国总统尹锡悦17号召开中央灾难安全对策本部会议，讨论暴雨天气抢险救灾对策，要求动用一切手段迅速落实有关善后措施。尹锡悦表示心情非常悲痛难过，他强调抢修工作和灾民支援工作刻不容缓，将全力动员军警等一切可用资源，希望一线工作人员能够奋力拼搏，确保救援工作迅速开展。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Southwest monsoon is affecting Luzon and Visayas. Caraga, Davao region, Zambales and Bataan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4到32度，必要是17到22度，苏雾是25到32度，达沃是25到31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Sand 陈静云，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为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轻松足浴华人区店位于王滨街大连酒店盛大开业，轻松足浴由厦门美丽华大酒店足浴师傅长期驻店指导，技师全新严格培训，注重卫生，使用传统的足浴结合古老的中医理论，开穴舒筋活络，调理气血。华人区店装修豪华，1290平方米，备有数十间舒适的足浴包厢，分为单人房、双人房至10人以上团体包厢房，免费提供 WiFi 和养生姜茶，试营业期间8折酬宾，欢迎各位贵宾前来体验轻松足浴。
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Chen, Chen Jingyu. Siya lang kang waman ni Chile Kwan Chuhua sa Simon. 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Paco Citizen Academy Foundation Board of Trustees held its 54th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and induction of trustees and officers. 拜歌公民学校校董会举行第54届职员就职典礼。2023年7月16号上午11点，百格公民学校校董会甲母校大礼堂隆重举行第54届职员就职典礼，全体新届董事、百格地区各团体领导、母校领导、校友等嘉宾近300人出席的庆典。名誉董事长林诗红娟担任大会主席，并由其公子名誉董事长林文书代表致辞。他对全体同仁在其任内所给予的大力支持和配合表示感谢，使他得以顺利地完成会务工作。希望大家继续参与和支持新届校董会的各项活动和方案，为母校的持续发展贡献力量。荣誉董事长陈祝远担任监事员，见证印信移交并训勉。新届董事长刘典良在发表就职演讲时表示，很荣幸获各位同仁的推选，担任新届董事长，深感责任重大，唯有加倍努力，全力以赴。希望全体董事继续支持和关心学校的进步和发展，为社会和国家培养更多优秀人才。展望未来，让大家携手共创母校更加辉煌的明天。期间，向卸任董事长林诗红娟和监事员陈祝远颁赠感谢盾牌，向资深教师颁赠奖金，并向荣获冠军的学校篮球队和乒乓球队运动员颁赠奖金。百格区市议员博伊伊西发表讲话祝贺，副董事长陈辉煌致谢词，执行董事母校校长林文成担任大会司仪，大会最后由母校文艺队表演精彩的节目助兴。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The Philippine Zhangzhou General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General Association hosted a farewell party for delegation members at home and abroad. 菲律宾漳州总商会同乡总会举行惜别宴会，欢送出席首届就职礼海内外各庆贺团。2023年7月14号中午12点，菲律宾漳州总商会同乡总会假作该会会所举行惜别宴会，欢送来自海内外庆贺团嘉宾们。当天该会准备了菲律宾风味美食招待各位嘉宾。首届会长罗建峰在宴会上致辞，他感谢各位出席参加日前举行的成立及首届职员就职典礼，大家的光临指导为庆典增添了无限的光彩。该会将利用商会同乡会这个平台，努力促进漳菲两地经贸、文化、旅游等各领域的合作发展，为漳州同乡谋福利，继续积极参与社会慈善公益、济贫救灾的活动，为祖国和居住国的繁荣进步做出应有的贡献。惜别宴会由该会副秘书长王慧珍主持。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Philippine Jinjiang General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Northwest Luzon Chapter and the Philippine Jinjiang Chamber of Commerce Northwest Luzon Chapter held its establishment ceremony. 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西北吕宋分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西北吕宋分会举行成立典礼。2023年7月15日，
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西北吕宋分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西北吕宋分会成立庆典在拉允龙 Soundbird Resorts 酒店盛大召开，现场嘉宾云集，高朋满座，气氛热烈，喜气洋洋。大会主席林怡善、监事员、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理事长陈凯富，主讲人菲律宾陈代镇同乡总会会长、非华各界联合会主席林水珍，中国驻拉瓦格领事馆馆长领事任发强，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西北吕宋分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西北吕宋分会理事长谢自来，众议员Congressman Honorable Francisco Paulo Ortega 代表，副市长 Honorable Faustino A. Olowan 副市长 Honorable Henry A. Bakune Jr. 指导员林怡红，非华商联总会董事李文生，菲律宾中国商会副会长郑伟煌，非华新联工会常务副会长施玉荣，晋总东缅省分会理事长蔡少华，非华社会各友好社团领导、新闻媒体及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西北吕宋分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西北吕宋分会全体成员共400余人参加了本次庆典活动。在祥石县瑞营造出的喜庆吉祥的氛围中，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西北吕宋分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西北吕宋分会全体会员举行了庄重肃穆的入场仪式。随后全体与会人员肃立奏唱菲律宾共和国国歌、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大会主席林怡善先生率先致辞，讲述了晋总西北吕宋分会创建的起心动念及筹备会工作过程，表达了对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领导支持的感谢，肯定了首届领导班子的工作能力。在宣誓就职仪式中，监事员和大会主席向新任理事长授旗授印并合影留念。大会监事员、菲律宾晋江同乡总会、菲律宾晋江总商会理事长陈凯富做监事员训诲。陈凯富理事长用中英文双语致辞并表示，晋总西北吕宋分会是个跨省团体，所涉及到的省市占吕宋岛国土面积的1/4，区域广，潜力巨大，资源丰富，希望分会同仁各自发挥所长，珍惜这个联络交流的平台，守望相助，共同成长。晋总西北吕宋分会首届理事长谢自来表示，当选为首届理事长深感责任重大，希望大家多加包容和支持，西北吕宋分会的同仁更加团结和融合，致力于推动吕菲晋江侨胞与家乡乃至世界各国的经贸文化交流。副理事长吴雄卫介绍主讲人菲律宾陈代镇同乡总会会长、非华各界联合会副主席林水珍先生。林水珍在致辞中表示，西北吕宋分会的成立，谢自来理事长付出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相信在他的带领下，晋总西北吕宋分会会成为最有影响力的社会团体。中国驻拉瓦格领事馆任发强馆长领事也亲临晋总西北吕宋分会成立庆典的现场并致辞讲话，非华商联总会董事李文生做主旨演讲，众议员 Honorable Francisco Paulo Ortega 代表，副市长 Honorable Faustino A. Olowan 副市长 Honorable Henry A. Bakune Jr. 分别代表本地政府官员致辞，菲律宾中国商会副会长郑伟煌、非华新联工会常务副会长施玉荣、晋总东缅省分会理事长蔡少华等贵宾分别讲话送出祝福，谢自来理事长等领导分别为大会主席、主讲人、指导员、致辞嘉宾和荣誉会长们颁发感谢盾牌，与非华新联工会互赠纪念盾牌。历经捐赠环节，晋总总会、东缅省分会、达沃分会、西黑省分会、班乃分会、宿务分会、中吕宋分会筹备会分别向晋总西北吕宋分会捐赠福利金。大会主席林怡善、主讲人林水珍、荣誉理事长潘怡福、李文生、施春成及指导员林怡红分别向晋总西北吕宋分会捐赠福利金。谢自来理事长向菲律宾中国商会总会、菲律宾中国商会拉允龙连碧瑶石分会、非华新联工会、菲律宾陈代镇同乡总会、陈代镇各学校菲律宾校友联谊会捐赠福利金。庆典最后由司仪代晋总西北吕宋分会副理事长科
柯俊勇致谢词。与会的晋总总会领导及西北吕宋分会领导们上台祝酒，感谢所有人的参与。本次庆典由菲中电视台主持人叶南天及小雨共同担任司仪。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I hope to see you again soon. 陈静瑜， See you again tomorrow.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